报道。来看云林麦寮落水溪出海口，最近有一粒大型的红气球卡伫红红林，伫气球顶头有一条3公尺长的布条，写“洪文昌信理文化客家学”的简体字。因为之前美国发生的中国气球的事件，嘛，互巡守队是真紧张，真足检查气球敢有监控的设备哦。这粒气球是对底来的，安怎飞来的？目前是搁在调查。 巡守队员手揢着大红色的气球，后端搁绑着3公尺的长布条，顶面写着“洪文昌信理文化客家学”简体字，是日前环境巡守队在云林麦寮考处寮堤防进行清洁巡逻时，发现卡在红红林顶面。远远看是很以为是没有什么东西的，但是去了以后才知道说那热气球真的是很大。那个好像是大陆飘过来的感觉啦，因为我们台湾人应该不会是用那个简体字吧。 有巡守的指挥表示，一看到大红色的气球卡在红红林顶面，有先想到进前漂洋过海到美国的中国气球，烦恼是无暗藏高科技的设备。后来经过再三检查，并无任何监控设备。里面有塞什么东西？哦，对不对？我感觉是这样。哦，所以我们就打开看。所以会好奇的。对。囡仔迄阵有靠空飘传单来。 有啦，啊，但是到来都到10年前都这个空飘这气球来，我阁听过。麦寮当地船长表示，10年前嘛有小型大粒红色气球，嘛是卡在麦寮民宅电线顶面，布条顶面同款写着简体字。但若是真正为中国漂洋过海，至少都200-300公里，敢是真正为对方飞过来，阁需要来查证。记者有报道。